显而易见，这台大有5401是完全没有冲击力的。初步判断呢，是它内部的活塞圈出现了破损或者是缺油导致。到底出现了什么问题？我们现在打开它一探究竟。拆卸之前，先把钻头拆掉，拆掉之后再把电池包拆掉。我们需要拆卸螺丝的时候，这个前方的卡头大帽这里挡住了螺丝和辅助手柄，我们需要把大帽前方的这个小皮套给拆掉，准备一个1字的螺丝刀，慢慢的把它撬出来。这里非常的不好撬，大家撬的时候注意一些。拿掉之后，我们把大帽取出，取出之后把手柄拆掉。螺丝全部拆掉之后，我们把上盖拿开。这个是非常的脏，仔细的看，这里摇摆轴承是已经打碎了。把固定螺丝拆掉之后，我们把这个前方的机械部分拿出来，把它从转子上面拔出之后，把这部分放在这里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摇摆轴承是已经打散了。把传动部分拔出，拔出后把摇摆轴承剩余的残片拿出来，准备一个拉马，把传动的1级齿轮拔下来。齿轮拔出来之后，这里这个摇摆轴承的内套就可以完全的拿出来了。换全新的摇摆轴承之前，我们先把旧的摇摆轴承里面的滚针轴承拿出来，千万不要忘了。拿出来之后，套在新的摇摆轴承里面，我们再装在这个传动轴上面。安装的方法一定要把带凹槽的这一面安到里面。1级轮的安装方法是把凹进去的这一面也是朝内，平面朝外。准备一个套筒，把它砸进去。摇摆轴承散掉之后，很多钢珠以及杂物全部散落在了电锤的内部，我们需要把里面进行清洗。清理干净之后，我们再把钢套拿出来，看看活塞有没有问题。拔出之后，我们把这个也是断掉了。很明显，气缸打断了，把销子和垫片拿出来。由于刚才擦油的时候把这个垫片擦丢了一片，我们一会儿拿一个卡簧来代替一下。把活塞拿出来，检查一下 O 型圈是否磨损以及损坏。如果没有事的话，一会儿我们安装新气缸的时候，在上面抹上一些润滑纸。把润滑纸在 O 型圈上满后，我们把它抹均匀。前面小头这一方放在上方，放进去。我们再把销子和垫片装上。安装好之后就是这个样子，摇摆轴承带动气缸进行活塞运动。安装的时候大家要注意，两边的垫片是分别垫在两边的。这就是安装成功后的样子。大家在安装分离开关这里的时候，里面有2个片，一定要安到对应的槽中，这样才可以完美的分离。最后一步，上油。前方卡头这里比较容易进灰尘，我们打一些螺丝松动剂或者润滑剂。保养之后，最后一步大家不要忘，把紧固螺丝装在这一个孔上。肯定有人问，这还有2个孔呢，你怎么不上呢？我们可以看壳子上对应的2个孔就已经把它上紧了，我们只需要上一个固定螺丝就可以。安装好之后，不要着急的安装卡头，我们先准备一只钻头。安好之后，我们把电池包安上，找一块铁试一下冲击力。锤钻档位，平钻，垫片，大帽。小帽的安装方式，大家看手法，先把一侧安上，进行360度旋转，再拧一下。OK， 我们安装一下试。